2020年最新的赖多开实体 APP 营销神器，每一个 APP 都是实体 APP，都会产生自动的提醒，让你的讯息不会漏接，而且转传分享的速度可以变得更快，与市场上许多虚拟多开的 APP 能够提升大约有10倍以上的速度，所以很适合一些需要做网络多开、网络营销的朋友来使用。所以目前我们市场上可以结合到直销、微商、比特币，想要有虚拟实体多开的朋友们都可以来使用，甚至你想要有独立提醒的 APP，我们目前已经改装好。手机的部分，我们已经全面的加速，提升5倍上的速度，整个记忆体也会提升，所以我们的讯息全部都收得到，让你拥有最强大的多开营销神器。每一个 APP 都是独立提醒、独立的分享客户所传达给你的讯息。如果说你有需要，请欢迎寻找我们的网络工具达人，我们的 LINE 是 QA990，大家这边你都可以看得到，我们都是独立提醒，让你的讯息不漏接。每一个 APP 都是独立提醒多开的，而且都是实体的，与市场上虚拟的是完全不一样。我们让你的速度一进去，马上可以得到客户最新的资讯，完全不漏接讯息。有需要欢迎与我们订购，谢谢你。